爱跳舞，我是雪老师。今天很开心要跟大家分享一首舞曲，它的曲名是 Swing for the Fancies。前奏是2个8拍，本舞有8个小节，它要转4个方位。在舞序上，它有安排，在做第2回结束，面对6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要加1个8拍的间奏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先来做本舞的舞步示范分解。第1小节，右脚前点踏，左脚重复，1、2、3、4，右脚做前 mambo 后踏，然后停1拍，5、6、7、8停拍。第2小节换左脚做脆点踏，右脚重复，2、2、3、4。左脚做退并进，停1拍，5、6、7、8停拍。第3小节，右脚做前交叉步，3、2、3，左脚后画弧做后交叉步，4、5、6、7。好，接下来第8拍的时候，我右脚要往右斜前刷，8。第4小节，右脚右斜前踏点，4、2，回踏点3、4，右脚右斜后踏点5、6，左脚回踏以后，右脚做前画弧7、8。第5小节跟第6小节要做我们的钻石步，但是我们要加一个前后的画弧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已经画弧了，所以我们要做前交叉。1，左脚侧踏；2， 1/8右转，右脚后踏；3，好，左脚后画弧；4，好，接下来左脚后踏；5， 1/8右转，右脚侧踏；6，再1/8右转，左脚前踏；7，前画弧；8。第6小节跟第5小节动作其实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继续要做一个前交叉画弧的动作。好，做前交叉，1， 1/8右转，左脚侧踏；2， 1/8右转，右脚后踏；3，左脚画弧；4，好，继续左脚退踏；5，好，1/8右转，右脚侧踏；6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不做1/8，我们就做前踏，然后画弧7、8。第7小节，右脚做前踏点7、2，左脚退踏踢3、4，右脚做退并进，停1拍5、6、7、8停拍。第8小节，左脚前踏，然后停1拍弹指1、2，好，重心回右脚，左脚用脚尖点，然后停1拍3、4，好，也是停拍的时候可以做弹指。接下来左脚要左转180度，小跑3步，停1拍5、6、7、8停拍。以上就是我们8个小节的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我们说过，它有间奏，1个8拍的间奏，在做第2回结束，面对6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要加1个8拍的间奏。那我们现在在做12点钟方向做示范。好，间奏，1个8拍的间奏，右脚要做点踏退方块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个就是我们的间奏。那以上就是舞步的示范分解。那接下来我们把4方位的舞序做一次的串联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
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二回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2、3、4、5、6，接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三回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四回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四方位的五序串联。那这一首音乐非常轻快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